想袂到有一天，我要办做饭店的服务人员。我嘛是头一摆啊。哇，这衫穿起来，看起来真专业。毋是看起来真专业，是咧真正真专业。你的工课我拄则拢说明过啊，等下拄着人摕到照规矩来，绝对袂当有任何问题。哇，这个我伫经验到。那是当然的啊。这束衫穿去，你就代表阮世界饭店绝对袂当漏开。Yes， 头家娘。好啊，莫闹啊！再麻烦你替我斗注意，有任何状况随时联络。大嫂，我拄则经过柜台，有一个人客足累的呢。房间替伊准备好啊，结果伊指定爱大兄替伊服务。伊敢有讲是安怎一定爱志明替伊服务？问伊嘛毋讲，就坚持一定要看到大兄。我感觉代志敢若无啥单纯的，我惊伊是来找麻烦的。伊即么人嘞？我惊伊伫楼骹咧伫舞，就叫柜台的人先带伊去咖啡厅。我过去看觅。等下，这个人确实有问题，我带你去。若是有状况，我会替你处理。嗯。陈山，你看迄个人客，敢有啥物无好企图？哎呦，你免烦恼啦。大嫂比你想的搁较强啦。而且有底庇陪伫身躯边啊，放心啦，没有代志。不过伊指定要三姐夫替伊服务，敢会是因为知影讲三姐夫即摆无伫，所以头家来找麻烦？应该毋是。即摆阮大兄失踪的消息被封锁，外口的人应该毋知影才对。假使讲消息封锁，伊搁探听会到，伊就搁较恐怖啊！哎呦，你莫家己吓家己啦！大嫂无敌坚强，就算迄个人客是专工来找麻烦的，要挑剔世界饭店的服务，无遐尼简单。是安怎？我跟等10几分钟啊！恁敢唔知影我的时间真宝贵是？恁头家咧，啥无看啦？林志明，你好，我是林志明的太太吴佳云，请问要安怎称呼你？你当叫我倒去。我是找林志明，你来要创？歹势，阮先生即摆无伫咧饭店，所以由我来替恁服务。伊只无伫，伊即摆人伫倒？请问，你坚持要找董事长有啥物代志？你这个少年人啊，你问题遐尔啊济，我敢有迄个义务回答你？歹势，因为人真正无伫咧饭店，而且即几工仔嘛袂入来。你有任何的需要，你会当找我。我即摆讲话你是听无哟？你甲林志明叫出来，我要找伊。是毋是会当甲我讲，为什么一定要志明来替你服务？因为伊捌甲我讲过啊，只要我来世界饭店，伊会亲身接待我。所以我即摆人来啊，无看到伊的人，敢讲恁林志明是一个讲话无算话的人？伊当然是一个讲会到做会到的人。干嘛咧？谁怎我怎无看到人？敢讲我去甲媒体讲，恁林志明是个无守信用的人，恁这5星级大饭店招待人价无合格。你查某人你，即摆志明无伫的，向前讲的是真还是假啊？你先等去柜台，叫我来处理就好。来等下，既然林志明无伫的吼，安尼做啥去啦？叫这个少年吼，甲我行李先关我房间。过。歹势，也阁有其他的工课爱做，我另外请人甲你的行李关去房间，好无？是恁饭店的制服，毋是服务人客。既然是服务人客，敢讲恁无甲我当作是人客？伊是新来的，较无熟。我请一个经验较济、服务较好的人来替你服务。我就是指定伊替我服务。敢讲恁看我白起，无甲我当作是人客？好，我来替你看。
无礼貌，凊彩靠我所有的物件，你唔知我替你关行李，这嘛是行李啊！叫我家己关就好。我愿岁月换红颜。这是阮的豪华客房，淋浴间伫喺迄边，啊，搁有，下面是安怎？我要换房间，为什么？因为哦，恁现场的环境哦，甲网络上的相片完全无共款啊。我订的明明都毋是面海的啊，恁安尼哦是欺骗客户。网络店面的相片是面山的房间，啊，毋过这边的房间隐私性较悬。既然安尼，你是安怎？我互我面山的房间，想要安排这间，敢讲我出的钱比别人还较少？看出你希望面山的房间，我即马马上就替你换。唔免啊，我无迄个心情啊啦。哦，恁安尼服务遮尔啊差，害我心情嘛变足差。啊无安尼啦，咱即马就讲要安怎赔偿我。你这个人是来找麻烦的吼哈！阮本娘阁有真侪其他的房间，会当互人客选择，详细一点，当互你满意。安尼哦，这个差不多。我即马马上传伊来看。唔免啦，我哪会好意思麻烦当事长夫人来替我服务？记得啊。当事长夫人，啊，恁林志明无出来见接我已经无甲你计较啊。敢讲叫一个少年来替我服务，有超过？敢有问题？无问题。安尼就好啦。啊，当事长夫人，你先去无伊。好，即马甲行李拖来啊，我来排紧看觅。等下，还有一个行李包关。你拄则毋是讲袂花卡？哎呦，我即摆手酸敢袂用？你这个人，哪会这样翻 Q 翻倒？我人客呢？你是服务我的呢？你还是甲我唱啥大细声，无礼貌。啊是讲，我即马就去找恁当事长夫人。好，我替你关行李。少年呢，爱注意服装仪容，会大 lucky。喂，好啊，你个房间号码给我啊。好，请。这间是精英套房，比你拄则豪华套房搁较好，唔知你有满意无？若是你有需要，将你提出来，阮会尽量服务到位。你即摆心内一定感觉我是一个傲客，为着免费要申请搁较好的房间，所以才敢找你麻烦着。有的拢是你在讲，我啥物拢无讲啊。是啊，你的嘴无讲，啊，毋过你的面表情哦，拢已经表现出来啊。唉，恁饭店哪会请你这款员工啊？讲实在，我一开始对你服务就足无满意。
知影你阁需要什么服务？这间房间，我感觉无满意啦，跟我一间。哎呦，吼，拳头母地较遐尔暗，想要拍啦。好，你动手啊！啊，毋过我甲你保证，你若敢合着我，明仔载你饭店都水上头条新闻。哪有可能呢？你是人客，阮无可能对人客动手的。安尼就好啦。我问你哦，有比这间房间更较高级的？有，真好。即摆有带我去看。是。因为阮啊，亲像听到闹钟的声。真正呢，你内底，无你拍开，把闹钟关掉。你这样真含慢呢，挂一下行李就会哭着。无你甲行李拍开，我替你关掉。安怎？想要趁机会检查我的行李，想要知影我行李内底有无一个值钱的物件？我干那是希望，把闹钟关掉，较免搅了着人客。唔免啦，我家己会关。麻烦你即马去后一个房间，把空调拍好开，再搁转来挂行李。